许巍老师，又到了我们微笑生活课语的时间喽。今天许巍老师要教大家讲的是日常招呼的道歉用语，客家话怎么说？首先第一句呢是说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句话是这么讲的：安排谁，安排谁，排谁，排谁。哎，可能我们说闽南语的拍谁，拍谁，对，一样的字，排谁，安排谁，安就是很的意思，安排谁。或者呢，你也可以另外一种说法，懂事理，懂事理，事理，事理就是失礼，懂就是很的意思，懂事理啊，很失礼，很失礼，就是很抱歉 ，I'm sorry。或者呢，哎呀，给您添麻烦了，哎，这句话怎么说呢？本家某喊，本你家某喊。本就是分出去给你的意思，本你就是给你，本你给你，嘎就是添加，加上了某喊，某喊就是没有闲的时间，那就是很忙咯，所以给你添加了麻烦了，本你嘎某喊啊，my 就是不会不会 my 或者是没关系，某关黑某关黑，或者是下次小心一点哦。怎么说？哈拜卡小心，哈拜就是下次，哈拜卡小心，下次小心一点哦。哎，以上这些话很重要哦。啊，比方说，万一不小心一踩到一个人，哇，看他当场血流如注，很痛苦。可是他没想到被踩的人说：“哦，按痛。”按痛是客家话的很痛，哇，他是客家人，你赶快说啊，懂事理，懂事理，安排谁，安排谁。哦，他听到你这么认真的讲客家话的份上呢，他可能呢忍痛对你说哈拜卡手心，知道吗？很有用哦啊，阴客喜相逢。有一句话呢是无风不起浪，事出必有因。客家话怎么说呢？来跟徐老师念一次：某逢不起浪。某逢就是没有风，某就是没有，某逢不就是不，起浪无风不起浪。哎，英文有一个类似的说法是这么说的。There is no smoke without fire. There's no 就是没有 ，smoke 就是烟 ，without fire 你有烟一定是因为有火咯，所以也就是客家话的某逢不起浪的意思啦。啊，今天就学到这里咯。接下来呢，嘴巴借徐老师哦，我们要来复习一下咯。来，嘴巴睁开来，第一句话，不好意思怎么说？安排谁？安排谁？还有。懂事理，懂事理，给您添麻烦咯。本你家某喊，本你家某喊，my 不会不会，某关黑，某关黑，下次小心一点哦。哈拜卡小心，还有呢，某逢不起浪 ，There's no smoke without fire。好了，好棒哦，拜拜。